小鸭子。啊啊啊！嘎嘎来了，小鸡小鸭。嘎嘎，我的嘎嘎。哎，可以买一个鸭子吗？买个嘎嘎吧。买个嘎嘎，我怕被戏精吃掉哎。哦，是吗？他喜欢吃鸭子。不是不是。那小鸡呢？会不会也？乌龟，乌龟怎么样？买只鸭吧。可以买一只小嘎嘎。我也觉得。那我们放庭院，它可以长大吧？可以啊。那能买只鸭鸭吧，很可爱。小嘎嘎，可以，这个黑的。要一只会不会太孤独啊？要不要两只啊？啊？两只好了。两只吧，成双成对的。买吧。嘎嘎。哎。睡着了，睡着了，嗯，好可爱。鸭子，买只鸭子吧。鸭子，可以，这个黑的，挑，挑一只黑的呗。给，先给我，先给我抱抱。老黄，你挑一只哪只是你啊？你是要当7块钱的还是10块钱的？我来弄，挑好了。什么10块钱、5块钱的？这只吧，怎么样？不太行，不太像。这只不太动。哇，这只鱼太活泼了，就你了，我一定要盯着你。哎呀，这只捞不过来。这样呢，这两只可以吗？两只应该够了吧。哎，水草还没买呢。这个呢，绿红相间。可以啊，那就那个吧。好了，就这样吧，谢谢。好，谢谢啊。好好好，谢谢。